来，这样用手抓，用手抓，快！抓噻！你往高头夹！大哥们，继续找资源啊！来了！哎，我个话都还没说完，你就来了。兄弟们，赶快来看脑壳！不要打！啊！来看头，来钓，你来钓嘛！啊，我来钓。这个管子这里有点老虎啊，对，没事。从下面来的，是吧？啊，我看到了。线再弄一下，然后线拉开，线拉开。哎，对，这哪去了？刚才都出来了，没有？怎么没有出来了？来了吧？来了，是不是来了？看到没有？没有，没来吗？没有。耶！来，中间那边来，看到了，搞定！来，这样用手抓，快！抓噻！你往高头夹的嘛！夹个毛啊！你抓噻，本来就没吃好，你这……哎呀！我跟你说，要被你气死啊！一抓是接这个嘛，出来那么长，他不抓，嗲，哎，还要吃，在这儿。这个好再吃不好，那就是你的问题了。你看嘛，他怎么来的嘛？他这个，再来，来噻！这样搞定了，这样再来，他妈的，这样再来，跑得头麻。我是那种捡空的来的，我说那种空档来的。养狗屎，我跟你讲，真的是，上火，这个方案可以。这就是配合有问题，你知道吗？拉，我让他抓，他又不抓，他要我拉。我没抓稳的嘛，脑壳能点个。你没抓他好不好？你把手接起来就搞定了，人家是。太搞笑了，我丢！哎，继续啊，哥哥们。